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蓝妹妹。今年武汉的桂花飘香，时间有一点晚，也许跟今年的武汉的天气有关。今年武汉夏天特别的长，而且温度一直特别的高，一直到现在十月底了，桂花才开始飘香。其实，化疗以后，我对这个花香是特别敏感的啊，不太喜欢闻。但是很幸运的是，不排斥桂花的香味儿。此刻呢，坐在桂花树下，闻着淡淡的桂花香，虽然隔着口罩啊，但是还是闻得到，感觉还是很舒服的。今天刚刚更新了去山姆超市逛超市的视频，也看到了大家给我的留言，都说我的状态恢复得很好。其实这一次呢是第5次，我觉得是这几次里面反应最小的一次，因为它没有影响到我的胃肠，所以整个人的状态还是比较好的。但是我一直都不敢庆幸，也不敢把话说得太早了，我怕后面几天就会有更加强烈的反应啊。果不其然，这2天嗓子就开始有一点不舒服啊，可能也是因为天气的一个原因吧，喉咙特别的疼，特别是晚上的时候会影响到我的睡眠，感觉自己的嗓子已经都是发红的这种状态了，我自己都可以感觉得到。所以今天上午就去医院看一看咳嗽，结果呢，咳嗽反而医生觉得没有问题，因为在检查之前还是常规性的查了一个血，就发现我的血小板、血红蛋白的值非常的低。当时医生看到这个检查单的时候，就跟我说这个非常严重。我当时真的是紧张的一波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检查的结果。血红蛋白是68，它的正常单位是115到150，然后血小板参考范围是125到350，但是我只有48，所以这2个数值非常的低。当时我就急忙的联系了我的主治医生，后来我的主治医生就让我去注射极聚分升血小板的针。这个针的话就是皮下注射啊，就像打疫苗一样的，一天的话是打1针，要连续打7天。因为这个血小板它升的会比较慢，它不像那个升白针，打1针长效升白针，你的白细胞就马上升上来了，它这个会比较慢一点啊。所以接下来的7天，我每天都要去医院去进行这个皮下注射，希望7天之后再次抽血复查，血小板能够升上来。因为如果血小板太低的话，我的化疗是不能做的。所以按照这个时间来推算的话，如果7天以后就11月2号，按照正常的话已经是推后了几天了，所以第6次的化疗往后顺延几天。那么这一次，反正也是给了我一个小小的惊吓吧，因为我觉得现在也是稍微有一点点身体的反应，会让我有一些紧张。其实我原来连感冒都很少的。所以本来想去看咳嗽，结果发现血小板很低，又要打这个升血小板的针。但是这一次啊，居然可以用到重症。上次不是有说我们办了重症吗？重症的话，在住院它是没有一点点报销，它是门诊重症。所以今天去打这个血小板的针是有优惠的啊，可是有报销额度是非常大的。7针的话，如果是自费的话，是需要1633块钱。但是我个人只需要支付455块钱，所以报销的额度还是比较大的啊，报销了1177块钱，算是让我少花一点钱吧。今天去看医生，也是跟我说，一定要好好的保护好自己，特别是在这种季节交换的时候，一定要多注意保暖。所以现在你看我出来都是帽子、围巾。都把自己裹得严实一点啊，因为现在毕竟和以前不太一样了，免疫力低下，你以前不觉得，现在可能就要去多注意一下。通过皮下注射针剂来提高血小板，我觉得只是一种辅助的治疗手段。其实我觉得还是要通过食疗。那么我的主治医生今天跟我说，建议我吃一点阿胶，正好呢。
家里有一盒阿胶啊，也是表妹前几天到我们家来做客给我送的，也是山姆会员店买的。这个的话，我看了一下是一盒有50片，一盒50片，大概是168块钱。但这个很方便，就是即开即食的这一种，它已经做好了，即开即食，很方便，每天就把它当小零食吃。当时我还有顾虑说能不能吃这个，就买来会不会放一段时间不吃的话又过期了，正好派上用场了，所以以后每天又多了一样必吃的东西了，阿胶片。还有就是很多观众会关注我每天会吃些什么。其实生病以来吃真的是最大的一个问题，因为你要改变很多以前的这种饮食习惯，要从健康的角度去考虑，要用最健康最简单的烹饪方式去制作这个食物，所以不能像以前一样，是吧？酸的辣的随便吃，现在就有很多顾虑了。所以生病以来啊，我都是少吃多餐。那么早餐的话，我一般会是鸡蛋牛奶，然后红薯。吃完以后，我大概一般会在7点半过早。以前对于武汉人来说，过早一般都是牛肉粉、牛肉面、热干面，油条、面窝，这样的才是武汉人过早的标配。但是这一些都不太适合我去吃了，所以每天早上就是鸡蛋、牛奶、红薯。确实吃了这几个月，真的有点吃力了。但是为了健康考虑，还是每天得坚持去吃。当然，牛奶里面我会加1勺这个蛋白粉。然后到了7点多钟过完早之后，我就会去跑步机上慢走20分钟。过后就会做一个简单的休息，然后这个之间的话就会吃水果，苹果呀、梨子呀、香蕉呀、葡萄呀，哈密瓜呀，还有奇异果，反正每天都是3种到4种不一样的水果换着吃吧，然后到了10点钟的时候，一般会喝一碗排骨汤呀。或者是鱼汤呀，会喝一碗，然后继续就是水果、酸奶、坚果。到了12点钟，就是和家人一起正常的午餐。那么午餐的话，一般的话就是当季的这个蔬菜会吃的会比较多一点，一般也就是3到4种吧。然后吃完午餐以后稍微休息一下，有时候会睡一下午觉。然后3点钟的时候，就是准点的要喝这个泥鳅汤。其实泥鳅汤也已经喝得有点腻了，但是每天的话就是这么长长的泥鳅7、8上10条吧，煮小小的一碗，但是每天还在坚持喝。喝完泥鳅汤之后，也是水果呀、红薯呀，也是会吃一点的。到了6点钟，就是和家人一起正常的晚餐，会吃适当的米饭，但是米饭吃的很少。然后再到晚上9点的时候，一般也会喝一杯牛奶，促进睡眠。大概一天吃什么、吃多少的量，大概就是这样的啊。其实按照健康的要求，每天盐的摄入是成人的话是要低于6克的。其实如果按照更加健康的话是3克之类的，所以做的菜都会是少盐少油的，基本上就是不放其他的调料了。然后再就是有时会穿插的喝一些果蔬汁，比如说南瓜和山药蒸熟了以后打成这个泥会去喝。还有是南瓜配红萝卜，会去这样打成泥，在空闲的时间段就会去喝一些。有时候啊，我自己也看了很多关于这个饮食方面的书，
是要求每周的话，蔬菜呀、水果的品种要达到25种以上的。所以今天也就想到了这么多。那关于后续怎么去吃，怎么样去吃的健康，我们怎么样去吃，其实这是抗癌路上，要去不断探索和摸索的啊。其实我也在不断的去学习，在不断的去研究，那么后续如果有好的经验，再和大家一起分享。那么今天呢，虽然有一点小小的惊吓啊，但是我相信通过针剂的一个注射去刺激它，然后通过我这段时间的一个食补，我相信7天以后我的血小板能够升上来，然后顺利的去进行第6次的化疗。好了，今天就聊这么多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是蓝美美，再见。